刚从网上看到一个视频哈，看到以后挺令人心痛的，就是有一个海南的一个成年女性，在8月17日的时候，因为遭遇强奸，她反复的去报警，然后呢，警察没有办法给她立案，一直纠缠到8月25日，好像是自杀身亡了。警方开始全面复查这个事件，但是现在结果还没出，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这个事件。她是8月17日的时候，她就开始上警方那边去立案的时候，警方就给她一个不予立案的一个通知，提出的理由是说因为证据不足，现有证据不能证实有犯罪事实的发生。她在自杀之前写了一封遗书，她说你们说要必须让我提供有效的证据，如你们所说的要抓伤啊、撕扯衣服呀、撕烂这些啊，我这边当时的时候都没有，但是我有反抗了，没有留下证据，没有办法证明这一点。但是他当时的时候在就反复去立案报不了案的这个过程当中，他也去做过这个，就是去医院里边做过一个这个鉴定，医生也给他出了一个就被强暴后以后的这个，就是好像是文昌市人民医院嘛，给他出了一个病例啊，这个主诉是停经1个多月了，被强暴以后的3天，怎么怎么样啊，但是这个并没有证据证明他当时被强奸，比如说有视频。我看评论区很多人就对这个事情就是很生气嘛，难道我去报案，然后你们警察不是应该负责去找证据吗？那这个证据让我们这个就是受害者自己去找，如果因为证据不足你就不予立案，你就不去破案了，那没有办法给我们普通公民一个就是合法的一个保护，怎么叫为老百姓啊，就是为人民服务呀。我就想到了哈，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现在你要去报警遇到一个什么事情，比如说你被诈骗啊，比如说你被侵犯啊，你要想去报案他是非常难立案的。前两天我就是因为有一个事儿啊，我不是被骗了嘛，就是咱们这个合作方面的哈，就是给客户一些事情没有做成，然后但是钱收上来了，我也给人家那个叫后端嘛，然后给他付费了，但是他一个也没给我做出来，我又觉得给我退费他不给我退呀，我当时都是我上他原公司去找他，溜号了，他跑了，他不跟我说，没有办法就报警了呀，警察不予立案。警察的意思是说你们这是纠纷，民间这种经济合作纠纷啊，你这种情况直接上法院去打官司就行。没有办法啊，导致我又花了好几万块钱打官司才把这个钱要回来的。后来我们有一个专门的一个律师才解读一个这个事情，因为现在你要去报案哈，他警察这边是有一个破案率的，他是不会给你轻易立案的。而且你像这个自杀的这个女的，她在遗书上写着，就是那个犯罪嫌疑人曾经恐吓过她，说这个警察里边，说派出所里边有什么什么关系。现在呢，警方已经开始的开展全面的复查了，但是又有什么结果呢？又有什么意义呢？受害人已经死了，你可以想而知，他在那种完全绝望的状态下已经被侵犯了，他没有办法去面对这样的一个现实的这样一个局面，那去报警想给自己讨个公道，连一个这样的一个司法机关公众的这样一个本来就给老百姓伸张正义的一个地方啊，去帮忙出手相助，多么的令人寒心吧。那我们也希望以后这种司法机关的这种就是说立案的，就是说去申冤呢，去报案的这样的一个流程能够尽量的简化，不要说以这种什么高效呀，什么破案率这样的一个审核机制，你们倒是考核你们的高效了，但是普通老百姓的这些冤屈啊，对不对，他需要让这司法机关，我们老百姓毕竟是纳税人，对不对，那所以有这些公务员，你不就是为老百姓办事的吗？你不要设置那么多的屏障啊，各种的一些障碍，让真正的老百姓寒了心呀，你说是不是呀？我是一心姐，喜欢我记得点赞关注哦。